徒儿想要清心琉璃盏为小师妹疗伤，还望师尊成全。这不是我正在看的南平后宫修仙爽文《傲世仙图》吗？因为太雷人，我就给了异姓，怎么穿书了？穿的还是和我同名同姓的炮灰思邈。眼下我若将这清心琉璃盏给了男主，等待我的可就是背黑锅的必死之路了。不见。师尊，小师妹伤势，我又不是医修，受伤了去找丹阳长老，找我干什么？可是，师尊，你要去哪儿？思邈，你来的正好，我新开了一炉丹，正缺人看着火候，你去丹顶阁守上3天。我的阵法正到要紧处，思邈得先出去一趟，给我找阵法。不行，我园里新进3头灵尸，哪有空你采材料？园主明明是长老，却这么当牛做马的干了300年杂活。好了，别吵了，四长老，宗主，今日前来是要宣布一件事，我思邈自请下山，退出天眼宗。你的修为确实停滞许久了，不过退宗大可不必，你为宗门劳苦多年，就降为杂役执事吧。宗主英明。你这师尊并不拖累你，若他退了宗，你便可投入红鸾长老门生。红鸾长老是宗主的师妹，就不用再愁资源问题了。师尊，弟子知道您素来对宗门有怨气，但您身为长老，当以大局为重，切莫辜负了宗主和各位长老的一片苦心啊！死长老，宗门破格提拔你为长老，庇护你300年，从未亏待过你。否则就凭你那点微末道行，在外面根本活不过3天。哼，我看他未必是真的想要退出天眼宗，怕是来要虎夫了吧？我不是在跟你们商量，我是来通知你们，我思邈从此和天眼宗再无半分瓜葛。反了，真是反了！既然他想找死，那就让他去。我看他离了天眼宗，在外面能活几天？虚张声势罢了。他当了300年的牛马，离了宗门什么都不是，过不了2天就得哭着爬回来求我收人。什么？终于不用给那群蠢货当牛做马了？什么狗屁大宗门，什么白眼狼徒弟，统统给老娘滚蛋！原主这300年辛苦不是白干的，炼丹、画符、布阵、御兽，样样精通，妥妥的8边形全能战士，在哪儿不能混得风生水起？我没记错的话，原主应该是元婴出。我9重气海，这他妈是传说中的极境啊！怪不得原主300年修为停滞不前，这哪里是瓶颈，这分明是超大号内存没解锁啊！合着我表面是元婴初期，真打起来，元婴后期都未必是我对手。谁？你比剑吗？我金丹中期，修为比你低，你不吃亏。赢了，这剑给你；输了，你给我50中品灵石。我不缺铁，你这剑卖废铁都值不了几个钱。不过正好，我刚解锁新能力，想试试手，来吧。在下沈渊，请赐教。哼，得罪了。我就含了个脑瓜背儿啊，这么猛的吗？前辈，等等！怎么还想打？这次我可不会留手了啊！愿赌服输，但我现在没钱，能不能先欠着？我一定会还的。沈渊，你个兔崽子，又跑出来丢人现眼！师傅，我是看宗主为了灵石发愁，我想赚点钱。哎呀，文人师弟，别怪孩子，我都说了，把大殿那个漏风的屋顶拆了卖，大家分一分，咱们散伙得了。李长寿，你又说这种混账话，那是祖师爷留下的基业，你怎么能说散就散？沈渊、李长寿、文人归，这名字
不是袁术后期被叶晨坑杀的那3个炮灰吗？那个，这宗门确实不该解散。你谁啊？就是你谁呀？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关贵宗门虽暂处困顿，但紫气东来，龙凤呈祥，乃是大兴之兆。此时解散，岂非逆天而行？我们宗门的家事，就不劳这位道友费心了。也行，那就把50中品灵石还给我吧。什么？他跟我比剑输了，按照约定，该把剑给我，不然就给我50中品灵石。拿不出来也行，正好在下刚刚离职。你们无道宗还缺长老吗？我们无道宗不发月俸，没有丹药，还得自己倒贴伙食费。别说养长老，现在穷的连个洒扫弟子都养不起了。无妨，我可自给自足，只要你们给我安排个洞府即可。看道友的穿着，应是南境大宗天眼宗的。天眼宗如日中天，道友为何要离开，反而来我们不入流的小宗门？天眼宗上下太过功利，为了虚名互相倾轧，这种乌烟瘴气的环境，如何能求得真我？如何能正得大道？我看3位眼神清澈，一定是真正的一心向道之人。我思邈不求名利，只求一方净土，能让我为3界做点实实在在的贡献。原来如此，是我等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，难为道友一片赤诚之心。什么赤诚之心？能白嫖一个宗门的洞府，哪怕破点儿，那也是独栋别墅啊。那个道友啊，既然你有此意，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，不如你先跟我们回宗门看看。无道宗这个穷样，估计不用赶，这女修自己就下手了。这债嘛，可不就不用还了？道友请看，此乃我宗登天梯，历经万年风雨，古朴雅致，每一步都沉淀着历史的厚重。震惊吧，失望吧。不错，古朴沧桑，比那些铺着白玉地砖、暴发户式的宗门好多了。此乃观云亭，坐山观云，意境非凡。好停好停，视野开阔，通风透气，更利于感悟天地。不儿，这李树仙没有问题吧？这是干什么去？文长老，我二舅老爷刚生了孩子，我要回去随礼。我娘说家里的灵珠今天早产，我得回去给她接生。宗门待你们不薄，你们怎能？实话和你说了吧，合欢宗正在招杂役，1个月20块灵石，还包吃住，比无道宗好了不知道多少倍。是啊，长老，您就放我们走吧，再不走我们就要饿死在这里了。你们，道友，我们无道宗的情况你也看到了，这种地方，你可还要加入？好啊。抱歉，小师兄，弟子这就打扫，很快就好。我看你们宗门地界也不小，怎么混成这样的？不是师傅和宗主想散伙，是实在交不起税了。税？宗门每年都要向天律阁缴纳地皮税和人头税，逾期不缴，仙盟有权收回地皮，将宗门除名。而且修士外出历练，进入仙盟管辖的秘境要缴入场税，在城镇摆摊开店要缴经营税，就连被抓进仙牢还得缴食宿税。若是没钱交，就得去挖灵矿抵债，直到累死为止。这套盘剥门路都荼毒到修仙界了。最惨的还要数散修，没有收入就无法在城内常住，但私自搭建居所更是明令禁止，就连隐居都难寻去处。稍有灵气的地界早都被大宗门天炸了。那帮跑路的小兔崽子，把我们最后一代灵米也给顺走了，这日子没法过了，散伙吧！
咱们现在就下山要饭去吧。行了，多大点事儿，找个肥一点的秘境不就得了？司长老啊，秘境开启的消息哪里轮得到咱们这种不入流的小宗门知道？不巧，我知道啊。拜托，我可是川叔。且慢，就算知道了秘境消息又怎么样？按照仙盟宗门管理条例规定，凡在册宗门在籍人员不得少于5人，否则予以强制解散并收回地皮。咱们现在满打满算4个人，如果我没记错，下个月初5就是仙盟上门核查人头的日子。哎呀，差点这茬给忘了，不就是缺个人吗？这事儿交给我了，运气好的话，没准连地皮费都有着落了。带上你的剑，咱们这就出发，先去办正事，再去秘境。是，小师叔。你别去，你走了，谁看着他？万一我们前脚刚走，他后脚就把宗门的大门给卖了换酒喝，甚至主动给仙盟写信向解散怎么办？司长老和渊儿，你们快去快回，我和师兄等你们回来。过2天就是萧家大少爷和明家大小姐的大喜日子，听说流水席要摆3天3夜。萧家可是云州首富，排场能小吗？这有什么可以意外的？怎么不意外？听说这是2家老爷子几百年前定下的娃娃亲，如今明家败落了，萧家是为了面子才认的。小师叔，您居然认识云州的萧家和明家？不认识。啊？哎，那我们怎么进去？王大柱，这是你？不是我，难不成是你？王道友，失敬。那这位是？我侄子，王二蛋。失敬失敬，2位道友里面请。小师叔，王大柱是您的化名？怎么可能？我怎么会起这么没品位的化名？那这请柬？捡的？当然是从叶晨那儿顺的啦。他可是凭这份请柬，很快和萧公子他们打成了一片。这种好东西，我怎么可能给他留着？来人，上茶，要最好的灵物与钱，再来4碟点心，2只烧鸡，烧鸡要刚出炉的，皮不脆我不吃。啊！小师叔，您说的正事儿究竟是什么啊？咱们无道宗不是还缺个人头凑数吗？我打算把明大小姐拐回咱们宗门当弟子。那可是萧家的道侣，咱们现在吃人家的住人家的，转头还要挖人家墙角，这不厚道吧？咱们这叫人才引进，有何不厚道？走了。今儿不见客，大小姐备驾呢。我是萧府的贵客，也是你们大小姐的好友，特意来看她。原来是贵客，小的有眼无珠，您里面请，里面请。前辈既是萧家贵客，明小姐不必逞强。我知道你脸毁了，眼睛也快瞎了。你到底是谁？来帮你的人，你最好现在就做好被萧家退婚的准备。萧家公子并非良报。原书里，男主叶晨偶然知道了明建竹毁容失明的消息，告诉了萧家兄妹，不仅撺掇萧逸悔婚，还出了个损招。萧逸当众揭开盖头，让明建竹在全城宾客面前受尽羞辱，合理退婚。可明建竹的毁容眼瞎，其实是觉醒净琉璃瞳的前债。但明建竹被退婚后心神大乱，险些入魔。叶晨打着救人的旗号，挖了明建竹的双眼送给了萧凌。萧凌从此死心塌地，成了叶晨的透视挂，而明建竹成了瞎子废人。不可能！这是2家先祖定下的婚约。再者，明家如今势微，全指望这门亲事续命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你那未婚夫知道你是个毁容的瞎子，退婚怎么办？萧家乃云州望族，最重信诺，我们可以做挂名夫妻。萧家看在明家祖上的情分上，不会太过为难。你太天真了。萧逸若知晓你毁容眼瞎，只会想方设法名正言顺地解除婚约。你不仅做不成萧家夫人，还会被人拆骨吸髓，死无全身。荒谬！
我不能凭前辈的几句话就毁了家族的希望。明日午时，你那位品性高洁的萧公子会来探望你，但实际上是为了查验你的虚实。如果你改主意了，就去萧府客院，找一位叫王大柱的贵客。萧家的伙食也太好了。该死的，别让我抓到那个偷请柬的小贼！害我们在城门口吹了2个时辰冷风。要是让我知道是谁顺走了我的请柬，我非扒了他的皮不可！别生气了，那请柬本来也还是我们从强盗身上找到的。况且若不是在城外耽搁了，又怎会恰好遇到遭遇受袭的萧二小姐？就是，那萧二小姐对叶哥你可是青睐有加。咱们救她后，我看她眼珠子都快粘在你身上了。不愧是男主，这剧情修正力简直离谱。请柬没了，居然还能靠着英雄救美这种烂俗巧脚混进来。不过咱们这次是为了那定风珠来的。咱们虽然救了萧凌，但毕竟是初识，萧家能把这种宝贝借给咱们吗？不是怎么知道？定风珠虽珍贵，但在人情面前也不过是个死物。走吧，萧二小姐说带咱们去见她大哥，只要搞定萧逸，这事儿就成了一半。哥，这就是我跟你说的救命恩人。昨天要不是他出手相救，我就要被那只疯狼给咬死了。在下天眼宗叶晨，路见不平拔刀相助，乃我辈修士本分。萧二小姐言重。哦，天眼宗。我与你们天眼宗的宗主乃是旧识，多年前还曾论道3天，没想到今日能在此见到故人后辈。在下白迪玉。白迪玉，此人人脉遍布五州，若他能随口提一句你入浩星宗的事，便有了70%把握。原来是白迪前辈。晚辈出宗前，常听宗主提起前辈风采，言语间颇为推崇。萧侄儿，你平日里总说交不到知心朋友，如今这天眼宗的俊杰在前，可要多亲近。既是白迪前辈夸赞的人，那定是错不了。叶兄，日后在云州有何需要，尽管开口。前辈谬赞了，我愧不敢当。白迪玉，叶晨原书里最大的贵人之一，这就搭上线了。明日婚宴我不便参加，此番路过云州，也就是来看看，就不多留了。龙不与蛇居，你是萧家未来的家主，我方才说的事，你可要好生考虑。萧兄有心事。白迪前辈方才所言是指我的婚事，那明家如今示威，白迪姨觉得这门亲事有些委屈我。明家？萧少爷，叶某听到了些流言，说是那位明家大小姐不仅双目失明，而且容貌尽毁，脸上全是烂疮。什么？哥，你难道要娶个丑瞎子回家？多谢叶兄告知，萧某铭记于心，在下有些要事处理，恕萧某招待不周。果然和原书一模一样，现在就等明建竹派人来找王大柱了。这么爱在背后说人是非，为师帮你修修口业。大小姐，萧少爷和萧二小姐来了，说是路过，顺道来看看您。真的来了，连时辰都与那前辈说的一般不二。怎么样，想通了没有？是准备跟我回宗门，还是继续留在这儿等着当望门寡？前辈既然来了，不妨打开天窗说亮话。你我素不相识，昨日你特意来警告我，前辈到底图什么？痛快！我就喜欢跟聪明人说话。既然你问了，那我就直说了，我图你的人。前辈说笑了，明家早已是空壳子。我虽是天平水灵根，但修炼如龟爬，去年才勉强筑基。我这个废人，
有什么指？谁告诉你你是废物的？你脸上的疮，眼里的翳，不是病，是你的天赋太强，身体撑不住了。净琉璃瞳，听说过吗？净琉璃瞳可看破世间一切虚妄，可你的灵气不够供养这双眼睛，所以它开始反噬，才会让你毁容失明。你是说我还能治？不错，我乃无道宗长老，你的瞳术我恰好知道如何激活。不过你若无意，我们便是陌路人，告辞。前辈留步。前辈，我想与你做最后一笔交易。哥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难道你真要娶她？灵儿，退婚容易，可萧家以后怎么在云州立足？萧兄此言差矣。那明小姐隐瞒恶姬，企图骗婚，这是不义在前。萧兄，你是受害者，何来背信弃义一说？那一叶兄之见，明日大婚照常举行，待宾客满席之时，当众揭开他的盖头，让所有人都看看那张丑脸。届时退婚便是顺理成章。哥，就这么办。对付这种赖皮狗，就得让他无地自容。也罢，就依叶兄所言。走吧。小师叔，闭嘴！来，喝了它。此乃我用7749种天材地宝炼制的灵液。凝神静气。师叔再造之恩，剑竹万死难报。从今往后，剑竹这条命就是无道宗的。我这就回去解散明家，变卖祖产，随师叔回宗门。急什么？谁说我们要走了？可是明日就是大婚，明天你照常嫁过去，他不是想掀盖头吗？那我们就让他掀个够。明天你带上盖头，站到堂上，等萧逸一掀。吉时到，新妇入堂。这就是明家大小姐，身段倒是不错。可惜明家败落，这是高攀了。新夫新妇，共登华堂。且慢，诸位，今日这堂，萧某败不得。我萧家立足云州，向来以信义为先，这门亲事乃是先祖定下，哪怕明家如今没落，萧某也从未想过悔婚。可是这明家欺人太甚，明知明剑竹身患恶疾，容貌尽毁，双目失明，却故意隐瞒不报，这哪里是结亲，分明是骗婚。萧兄所言句句属实，在下可以作证。无耻，真是无耻之尤！为了攀高枝，脸都不要了。萧逸，你可想清楚了？你当众发难，口口声声说我骗婚，这是对我明家的羞辱。这桩婚事再无转圜余地。明剑竹，你还要装神弄鬼到什么时候？别以为盖着盖头就能赖上我们萧家。明小姐不仅不知悔改，还想用两家情分绑架于你，实在是心虚之举。揭了他盖头，让大家看看他到底长什么样。对，揭了他，揭了他，揭了他！如此绝色，萧竟说是恶疾缠身，让敌视萧家借口污蔑人家姑娘，太不地道了。这就是云州首富的家风。前些时日我确实偶感小样，容貌受损，双目暂时不能视物。我本以为萧明两家几百年交情，这点小事无需知会。既然你萧家嫌弃在先，毁我明节在后。今日是我明剑竹休了你萧逸，明家与萧家再无瓜葛。哼，还嫌不够丢人吗？都是你，萧兄，那定是障眼法。你是说满堂宾客都中了障眼法？
谁？到底是谁？快来人，把这两人拖去如厕！他想让你身败名裂，我们就让他社死当场。走了，去秘境。要记住咱们无道宗的宗旨：雁过拔毛，兽走留皮。免费的没揣进兜里就是亏了。进了秘境，核心目标就一个字：捞。路边的灵草、别人看不上的矿石、高阶妖兽的粪便，都给我打包带走。师叔，好像糊了。我的鸡，没事儿，吃吧。师叔的手艺，外面糊里面嫩，别有风味。难道是有人下毒？小师叔，快带师妹走。我是半兽之体，体内有上古凶兽血脉，每月都会失控一次。快走，我怕伤到你们。小师叔，沈师哥身后有一头四目六手、头生双脚、浑身暗红鳞甲、手持3叉戟的凶兽续影。难怪原书里叶晨后来要坑杀他。这血脉要是被外人发现，必死无疑。可别把方圆百里的修士都招来了，否则沈渊今天必死无疑。宗主，炼丹炉接连炸了3炉，药草损失不计其数啊！宗主，灵兽集体上吐下泻，弟子都被熏晕好几个。宗主，灵田一夜枯黄了大半。宗主，都闭嘴，一个一个说。丹童，怎么回事？之前火候微调都是司淼长老亲自守着完成的，如今也没人会啊。狡辩，一定是你学艺不精。灵兽拉肚子是殷长老让喂的饲料有问题，那是司长老配给灵兽过冬用的，油大的很。灵田枯萎是弟子们不懂怎么调节司长老的灵气浇灌阵，诛杀凝结是因为……够了！我天眼宗离开司淼是活不了了吗？都给我滚回去！自己闯的祸自己解决。吓到你们了！我体内流着怪物的血，我不知道那是什么，只知道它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发疯。你这样是怎么活到今天的？我自幼流浪，是师父在荒野捡到了我。那时候我血脉不稳，经常发狂伤人，是宗主耗费了一半势力，布下锁灵阵封印了我的血脉。但封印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反噬，若想彻底不再失控，需要镇魂压煞丹来化解。可主要龙心9翼草极其罕见，咱们这种小宗门根本没指望。龙心9叶草，原书里叶晨的下一个副本就是陪新后宫找这玩意儿，最后在断魂谷找到了。小沈，放心吧，我知道哪有龙心9叶草。明天一早咱们先进秘境，你的事儿我来想办法。不管是秘境还是龙心9叶草，能让叶晨摸到一根灵草叶，我就改姓叶。哎，云州城那场婚礼听说了吗？天眼宗有3个弟子当众表演了一出7贯长虹，方圆3里臭气熏天。我听说是天眼宗新研发的什么貔貅。快走！这天眼宗怎么跑得这么快？他们可能有喷气加持吧。小师叔，咱们来这儿干嘛？第一次团队合作就在这儿练手。小师叔，这是障眼法？没错，小明、小沈，开工。左前方土丘，地下3尺，一大片腐骨草，110来株。腐骨草晒干磨粉是软筋散辅料，1株3个下品灵石，300多灵石到手。小沈开瓦。右侧水汪底下3尺，6只闭眼蟾蜍在冬眠，皮可制服毒囊入药，6只180，收了。正前方枯树洞，一窝铁线蚁卵，高蛋白大补，1斤100灵石，收了。
搞定，下一个。黑煞宗办事，识相的把紫阳经交出来！你们这帮卑鄙小人，设伏暗算！这蓝衣服的法袍料子比天眼宗还好，肯定有钱。小师叔，要帮忙吗？帮当然帮，但不能白帮。且慢！元婴初期，一个金丹，一个筑基，这不是送死吗？一个元婴初期也敢多管闲事，老子队伍里元婴后期都2个，滚！谁说我是来管闲事的？我是来做生意的。就一个人1000中品灵石，打退黑煞宗再加3000，童叟不签，先付定金。当然，你们要是想雇我们反过来打他们也行，价钱3倍，全款支付。大师兄，他瞧不起我们，凭什么我们3倍？这是重点吗？维护正道乃修士本分，怎能用临时衡量？哦，那算了。成交，成交，我们买了，包你满意。沈师兄右前方3人下盘不稳，攻膝盖。小师叔左边那人左肋3寸是旧伤。小沈，这件外袍冰蚕丝的，值钱扒了。袜子好像也是灵棉的，扒了。士可杀不可辱。小明，这人说他想死。多谢前辈出手相救，在下贺兰州，中州听兰阁真传弟子。听兰阁，中州首富宗门，据说门下狗都带储物橡皮圈，这条大腿必须抱紧了。原来是听兰阁的高徒，失敬失敬。我看这秘境凶险异常，黑煞宗余长怕是还有不少，不如结伴而行，也好有个照应。小沈开路，小明警戒，咱们护送小贺一程。那就多谢前辈了，这点灵石全当定金，事后定还有重谢。那是断肠红的半生草，根部藏着尸骨虫，一口下去，你这只手这辈子别想握剑。小五行颠倒阵的变种，阵眼不在中央，在离位。前辈，您连偏门阵法都如此通晓，晚辈实在佩服。不过些微墨迹罢了。想当年我也曾在顶尖宗门任客卿长老，后来，不提也罢。师叔，左前方那棵老树树冠里藏着颗风铃果，看光泽马上就熟了。戒备，右边有妖兽气息。好了，警报解除，许是路过的低阶妖兽。能与前辈同行，真是我等3生之幸。小贺，看你们行色匆匆，闯秘境所求之物，怕是不简单吧？实不相瞒，我哥一位长老被万年玄冰寒毒侵体，命在旦夕，唯有秘境深处的紫阳经能化解。紫阳经确实就在前鸾坊的一处洞窟之内，还请前辈指路，大恩大德，听兰阁没齿难放。不过，卦象显示那处是大凶之兆，凭你们这点人手进去，怕是凶多吉少。前辈，求您再次出手相助，晚辈必有重谢。不是我不帮，我们师侄3人本要去别处寻一味药材，与洞窟方向南辕北辙，实在是500中品灵石，请前辈周全。这可不是灵石的问题。再加5瓶上品回春丹，外加听兰阁内门令，日后前辈去听兰阁旗下任何商铺，皆享8折优惠。罢了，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，这忙我帮了。走。接下来考验演技，把险将还生、命悬一线的劲儿演足了。小沈负责挨打受重伤，小明负责凄厉解说爆点位，我负责撑场面放特效。这畜生刚入元婴中期，天性凶残剧毒无比，十分棘手。你们全都退后，不要上前。师兄，这畜生在燃烧妖丹，他要拼命了！前辈，我们也来助阵，多一个人多一份力。别过来，你们上去就是送死。
师叔，这要破了，这妖兽太强了，顶不住也要顶。既然收了定金，就是把命砸在这儿也要做完。这就是无道安保的信誉，给我破！别管我，快去取紫阳镜，救人要紧。前辈大恩，没齿难忘。这是我听兰阁的内门贵宾令，还请您务必收下。这是秘境内部良图，标注了几处隐蔽资源点，我们赶着回去救人，这图便赠与前辈。开工！小沈解剖蜘蛛，毒囊、丝囊、大腿肉全给我卸下来。小明，这洞里但凡带点灵气的东西，都给我撬走。来都来了，给后来人留点惊喜。完美，走，下一站。我倒是谁？原来是司道友，数月不见，竟有雅兴在此挖一阶灵草。对了，你那个好徒弟叶晨，昨日在萧府大婚上可是出尽了风头，当众失祭，臭气熏天。说得好，骂得对啊！叶晨的小兔崽子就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，除了惹祸什么都不会。瞧瞧萧师侄这气度，这身姿，叶晨给你提鞋都不配。只恨我修为稀微，不然定要求宗主把你划到我门下。司前辈能迷途知返，也算大彻大悟。这是什么？没什么，一张废纸，画着玩的。唉。这是之前顺手救了听兰阁弟子，人家送的内部绝密地图，只可惜我们三人实力低微，这图上的地方凶险万分，不敢去。听兰阁，这地图你开个价，500灵石，5000灵石，概不还价。5000？你怎么不去抢？不买算了。其实放眼整个秘境，也就萧师侄你有这个实力和魄力，要是换了叶晨那废物，给他也只会拿去擦屁股。 5000变5000。这地图归我了。萧师侄，我再免费送你个消息，我刚在那边山谷看到叶晨了，他们好像要去落月谷，说那里有上古机缘。落月谷，上古机缘。唉，叶师弟虽行事荒唐，但终归是我天眼宗弟子，他实力低微，独闯险地，我实在不放心。走，我们看看。想不想去看热闹？走，抄近路。师叔，银杏叶是炼制静心丹的上品辅疗，月华石有价无市。狐狸洞里灵光冲天，少说10几样天材地宝。本次行动代号栽赃嫁祸，核心思想用叶晨的名义拉满仇恨，把狐狸老窝搬空。做戏做全套，修为得压到筑基。何方鼠辈敢扰本座清修？你家爷爷来也！奉叶晨老大之命，特来取你内丹，助他修行。识相自己交出内丹，找死！叶晨老大法力无边，攻无不克，战无不胜。顺叶晨老大者昌，逆叶晨老大者亡。交出内丹，留你尾毛！左3步避开地刺，右上方有声控禁制，屏息。正前方石台下有暗格。叶晨老大说了，天儿转凉，正好缺条毛围脖，这是叶老大的赏赐，接好了。叶老大说了，马上来取你狗命，洗干净脖子等着吧。叶晨，好戏要开场了，
萧小姐放心，幻月狐乃是天级灵宠，今日我必帮你收服，做你专属灵宠。看在白衣面子上，我萧家才给你这次机会，别让我失望。叶哥，这就是你说的机缘宝地，怎么看着像被抄过家的垃圾场？这就是你说的威风天级灵宠，尾巴都秃了。这位狐仙前辈，在下并无恶意，愿献上极品丹药，助前辈修复伤势，早日化形。在下天眼宗弟子叶晨。叶晨，我要你的命！前辈，误会，有话好说。住手！叶晨，你简直丧心病狂，竟对一只即将化形的灵兽下此毒手，把它折磨成这副鬼样子，你良心被狗吃了吗？萧远山，你瞎了吗？是这畜生先动手打我，还敢狡辩！若非你先动手，灵兽怎会如此狂躁？今日我就替宗门清理门户。玄老，助我！这怎么可能？你的修为怎么会？师兄师弟，很好，都给我死！精彩，不过打得还不够热闹。距离太近，灵力来不及铺开，只能救一个。叶晨，你竟然救他不救我！萧家的定风珠倒是个好东西，到手了，撤。发财了，休整的差不多了，接下来咱们去干一票大的。前面穿过万毒障林有个陨仙池，那里的池水能洗髓法骨，最重要的是长着9转素灵花。小明，你的眼睛虽然开了光，但经脉太脆，有了这花不仅能稳固瞳术，还能修复经脉。不过想去那儿得过3道关。第一，瘴气腐蚀护体灵气，有定风珠开挂不用担心。第二，幻阵让人鬼打墙，靠小明。第三，最恶心，遍地粘尸虫数以季计，沾上就甩不掉。那怎么办？小沈啊，你就去当个蚊香吧，把小明给你的名家法宝敛息扣摘了，凶兽气息一放，虫子跑得比兔子还快。师兄，该你了。嚯，效果拔绝，这待遇也就咱们独一份了。这池子里的水一滴别剩，全给我吸干。小明，去采花，小心别伤了根茎。去灵莲台，修炼速度暴涨3倍，还能自动提纯灵气。这玉简里记载的上古秘法，在袁术后来成了叶晨最大的顶牌之一。池底铺的灵玉砖也撬走，池边的半生草挖。水呢？本座的洗濯灵液呢？哪里来的强盗？这池水3000年才能汇聚一池，本座在此守候3000年，等待有缘人，就这么被你们糟蹋了。前辈此言差矣，我们只是怕池水无人看管，蒸发浪费，帮他换了个地方保存，这是环保。放屁！根基太杂，毫无章法，心思不纯，贪财好利，身娇体弱，虽有琉璃净瞳，但不够刚猛。咦？不对，你体内流的是什么血？凶煞滔天，暴虐无道。本座要找的是救世主，不是灭世魔头。世风日下，人心不虎。你们走吧，把水吐出来，不要继续沉睡，等真正的有缘人。慢着，送上门的机缘还能让他跑了？前辈，您老人家沉睡太久，外面世道早变了。你说我贪婪，现在修仙界管这叫有上进心。你说小明娇弱，人家是法修负责远程输出，
至于小沈，如今修仙界不问出身，只看能力，像他这样能扛能打还听话的，外面抢疯了。再说了，我们能在你没反应过来前把这池子搬空，就证明了实力。不如玩个游戏，你赢了，池水原封不动吐出来，倒赔你5000灵石；输了，你选个人认主。这傻大个看着就不太聪明的样子，我上古剑灵还玩不过个金丹，可笑。本座便陪你们玩玩。萧陨山，今日这笔账我记下了。叶晨，灵宠呢？你不是说会保护好我？我都快被人打死了。灵儿，你先别急，你也知道，我们要去万毒杖林，没有定风珠，我们谁也过不去。刚刚若非萧红山在那种关头偷袭，我怎会失手？少拿这些鬼话糊弄我，把定风珠还给我，我现在就要回萧家。灵儿，你甘心就这么灰溜溜的回去，让全云州的人看你笑话吗？那你保证下一处机缘一定是真的？我发誓，前面不远就是陨仙池，那是上古真仙陨落之地。我的一位长辈曾说过，那里有能让人脱胎换骨的无上机缘。规则很简单，猜珠子在哪儿，买定离手。雕虫小技，左边。怎么可能？承让承让，小沈，下一把你来猜。在哪儿？不好意思，有点风寒。我不信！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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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难道真是本座睡了3000年神识退化了？看来胜负已分，愿赌服输，该兑现承诺了吧？实不相瞒，我们来自一方隐士大宗，包吃包住是基本，每月有灵液保住你温养健魂，弹性工作制，每年带薪休假1个月。带薪休假？最重要是，我们宗门向来人性化，未来可集全宗之力为你寻天才地宝，重铸剑身，还有3个月试用期，不满意好聚好散，绝不纠缠。也罢，既然尔等如此心诚，本座便给这小子一个机会。先说好，只是试用，若他悟性太差，本座随时走人。小子别发呆，借灵力一用，让这帮没见识的看看什么是真正的剑道。我到金丹后期了，而且这一剑的威力，怕是元婴初期硬扛都要当场暴毙。好师侄，以后我们无道宗的安全就靠你了。来都来了，总得给后来人留点纪念品。小沈，借一道剑意用用。完美。丢了，叶晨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你先是用灵宠骗我进秘境，害我受伤，现在又说定风珠丢了。那可是我萧家的传家宝！灵儿，你听我解释。别碰我！定风珠这种宝贝，是人都该知道要谨慎存，怎么会丢？叶晨，我看你根本就是想私吞。我……萧姐姐，你不要责怪叶哥哥，我们回去找找就是了。钱财不过身外之物，何必为了一颗珠子伤了和气呢？丢的是我们萧家的宝贝，你倒大度起来了。柳灵儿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吗？萧凌，你够了。灵儿也是好心，你何必如此咄咄逼人？我咄咄逼人？好好。叶兄，咱们还进吗？没了珠子，这毒气……进！没有定风珠又如何？我叶晨这一路走来，靠的从来都是我自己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别慌，那面绝壁上有一处暗格，是上古体修留下的传承，极度隐蔽，一般人绝对发现不了。好强的剑意，定是上古大能的无上之学。
欲练此功，必先自宫。叶哥，这代价是不是有点大？蠢货，醒醒！那御剑材质是劣质青钢石，墨水分明刚干不久，这就是个彻头彻尾的假货。谁？到底是谁？到底是哪个杀千刀的，在寒冰柱洞口设幻境？老子在里面跟石头打了2天2夜。谁说不是呢？我刚进洞想躲雨就被粘住了，好不容易才爬出来，储物袋都丢里面了。大师兄，那地图是不是有问题啊？怎么标注的安全点全是妖兽窝？萧远山，你好得很。叶师弟看来在秘境收获颇丰啊，怎么搞成这副人不人鬼不鬼的样子？确实收获颇丰，师兄那份大礼我叶晨没齿难忘，来日方长，这笔账我会连本带利讨回来，随时奉陪。不过叶师弟还是先想想怎么跟长老们解释云州城的丑事吧。真是相爱相杀的一对苦命鸳鸯。行了，戏看完了，回宫。站住！师兄这又是要去哪儿？我看今日天气不错，想去后山踏个青。踏青还用带宗门仅剩的3个馒头和2张神行符？四长老，渊儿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，人没事最重要。此行确实凶险万分，差点就回不来了。不过，这是把哪家大宗门的祖坟给刨了？介绍一下，新弟子宁剑竹，也没什么特别的，天平水灵根，还觉醒了净琉璃瞳。净琉璃瞳，上古3大瞳术之一，只是刚觉醒还不稳定。这就是你们说的隐世大宗？淡定，这是我给小沈收的剑灵。肤浅，你懂什么叫大隐隐于市吗？我们无道宗修的是心，是返璞归真。你们那个年代暴发户一样的装修风格早过时了，现在的修仙界顶流就是这种简约废墟风。然也，这幅景象就是为了磨练向道之心。哼，本座暂且信你们一次。小沈带你师妹去选住处，文人长老做饭，吃饱喝足，全部集合，开会。小沈的镇魂压煞丹需要龙心9叶草，这玩意儿只有万丹门旁边的断魂谷有。听说万丹门门主前些日子突破炼虚境中期，不日举办出关大典，那场面必定是锣鼓喧天，鞭炮齐鸣。所以，我将再次带沈渊和明剑竹出发，目标万丹门，说不定能给咱们宗门挖了个墙角，顺便招个炼丹师回来。四长老，想法是好的，但咱们无道宗并没有被万丹门邀请。小事，山人自有妙计。收拾东西，明天出发。哇，这就是万丹门，好气派啊！万丹大会期间，非持清简、丹师令或推荐信者，一律不得入内。护山大阵是5阶的9龙锁火阵，没有死角，门口守卫身上都有感应法器，靠近10步就报警。这么严？快看，是药王谷少谷主秦子昂！天哪，那是传说中的丹王令！见此令，如见丹王麒麟，任何丹道宗门畅通无阻。秦子昂，原书里叶晨的炮灰垫脚石，人傻钱多爱装逼，这不就是现成的门票吗？目标出现，行动代号狐假虎威。这也叫赤阳草？叶片枯黄，生根发黑，喂猪都嫌塞痒。那非洲是流云沉香洲，造价不菲。可那中轴龙骨处灵力有些紊乱，过罡封层时受了暗伤没修好，再遇强气流，怕是要摔个2半。哦，好可惜。站住！哪来的野修，竟敢诅咒本公子的非洲！在下玄乎真人，这是我2个师侄。小孩子眼神好，随口一说，小友听不得真话，那就当我等胡言乱语，告辞。
站住！你说有毛病就有毛病，要是我的非洲没有问题，本公子要治你个诽谤之罪。去，给我查！少主，龙骨真的裂了，就在中州隐蔽处，若非仔细探查，根本发现不了。再遇罡风，真的会解体。晚辈有眼不识泰山，多谢前辈救命之恩。无妨，在下只是路过。前辈留步，前辈既已点破玄机，便是与晚辈有缘。晚辈出身药王谷，前辈也是来参加万丹大会的吧？就让晚辈带前辈进去。这不合适吧？求前辈给晚辈一个将功补过的机会。行吧，带路。没看到贵客来临，还不把中门打开？咱们居然这么轻松的就进来了。小师叔，你看那边，这剧情修正力还真强。原剧情里叶晨是借着萧家进入了万丹门，眼下叶晨跟萧家闹翻了，现在又搭上了碧水阁，身边的不就是剧情里的新后宫慕清雪吗？这么早就搭上线了。这不是司前辈吗？多日不见，您怎么会在此处？看这打扮，莫非是混进来干杂活的？小沈啊，你闻闻，这空气里是不是有股怪味？师叔，我鼻子不灵。也是，毕竟不是谁都有机缘亲临云州城，见识那一屁惊天的盛况。剧情虽然有了偏差，但慕清雪身中寒髓之毒，叶晨迟早会为了讨好美人，去断魂谷寻找龙心九叶草。那株龙心九叶草是压制沈渊血脉的关键，而藏在断魂谷里的那个疯癫丹师，更是要挖走的核心人才，两样都不能让。原本还想歇一晚，现在看来是不行了，收拾东西，现在就走。前辈，您这是去哪儿？晚辈刚弄了桌全灵宴，正要给您送来。吃饭就不必了，本座夜观天象，正要去寻那稍纵即逝的道韵。道韵在哪儿？西方。西方？那不是断魂谷吗？前辈，那里可是出了名的兄弟，前辈万万不可。断魂谷毒虫瘴气遍地，连金丹修士都有去无回啊！不经历风雨怎么见彩虹？秦少主金枝玉叶，不懂其中艰辛。前辈教训的是，晚辈这些年太安逸了，求前辈带我同去。晚辈有护身法宝30件，极品解毒丹5瓶，神行符1打，愿为前辈尽绵薄之力。罢了罢了，一切行动听指挥，乱跑被叼走了我不管埋。多谢前辈，前辈小心。据古籍记载，这是天然形成的3才绝命阵变种，生门死门时刻在变。前辈，这里磁场太乱，怕得测算半个时辰。按原书记忆，生门在最右边，右边那条看起来最危险，正好拿来立人设。走这边。前辈不可，右边死气最重，刚刚指针也在排斥这个方向，这分明是死门，真的不行啊！前辈，历代进去的修士就没一个从右路活着出来的。阵法之道，虚则实之，实则虚之。眼睛看到的死未必是死。小秦啊，你太依赖外物了。神了，真是神了！修行到某种境界，天地万物皆在心中。伏骨丘，酸液能腐蚀护身罡气，连骨头都能化成水。前辈退后，我这就祭出9天雷火珠。不必。前辈这什么身份？随手做的药粉罢了。上兵伐谋，不战而屈人之兵，杀戮是最低级的手段。烧焦的味道有点像草木灰，返璞归真，这一定是返璞归真，这才是丹道的最高境界。走吧。谁？清雪，是我。叶晨，你居然偷窥我！我没有，我只是见你脸色不对，担心你的身体。若是打我能让你消气，那你便打。但我真的是担心你，你背上的伤是中毒了吧？你看见了？那是寒髓枯骨毒，这毒不减，
你会死的。我已经找到龙心九叶草的下落了，就在万丹门附近的断魂谷中，想来不日就可以根治了。清雪，我现在就陪你去断魂谷，一定帮你找到灵草。好，若你真能帮我解毒，今日之事我可以不追究。清雪放心，区区迷阵还难不倒我。玄老，快看看走哪条。右为生，生门在右。别怕，有我在。九转分天，烈焰开道。清雪，没事吧？这回不知是哪个穷酸散修用土法子碰运气，就算捷足先登，也未必能拿到灵草。机缘向来有能者居之。那我们快走。这什么破地方？全是腐骨花，连要饭的散修都懒得弯腰捡。前辈，咱们快走吧。慢，小秦啊，你这种思想很危险。危险？大道3000，万物皆有其味。这腐骨花虽生于污秽，却能在绝境中开出花来，这份坚韧难道不值得参悟吗？你身为丹师，若眼中只有贵贱之分，心便落了下场。在我眼中，没有废丹，只有废人；没有剑草，只有庸医。来，把这些花都收了，每一株都是对你心性的磨砺。是，心若不弃，腐骨亦是鲜花。前辈，我感觉我的心境升华了。孺子可教。走，继续深入。大家小心，据记载，此地长满毒花。叶道友，这就是你说的凶险之地？怎么看着像个荒废的菜园子？这熟悉的场景，玄老，你看这手法是不是那个？没错了，手法干脆利落，不留余地，连未长成的幼苗都被连根带走，和秘境那位绝对是同一拨人。又是他，此人似乎总能提前一步夺走本该属于你的机缘，他的目标很可能也是龙心九虾草。不管是谁，这次我一定要把他碎尸万段。情况不妙，有人捷足先登了，看手法恐怕是个邪修，我们要加快速度，绝不能让他抢走龙心九花草。三眼魔猿，前辈快退！这畜生领地意识极强，额生树墨能破幻术，最要命的是召集方圆百里的妖兽共同抗敌。这味道太熟悉了，原主在天眼宗养了100年魔猿，比这些猴子的亲妈还了解他们。龙纹身当零食吃，这洞里怕是藏了不少好东西。那也不能拿命换啊！谁说要拿命换？前辈，您这是犯馊了。完了完了完了！呜呼呼！前辈，您在跟他说话？一点微末记忆，万物有灵，懂得倾听就能感受到善意，这叫众生平等。玄乎前辈不仅丹道通神，更是精通兽语，此乃真正的天人合一。前辈这是？哦，我在吃的里加了点养阳粉。他们常年待在湿冷洞穴，并风湿骨痛，养阳粉能加速血液循环，通经罗领，不打打杀杀还能帮他们治病，两全其美。前辈用心良苦啊！干活。百年猴儿酒，这一槽子至少5万灵石。装。唉，大功告成。
小明，拿笔来。前辈，这是何等阵法？因果轮回阵，有因必有果，善入者必成其果。腐骨花都被薅光了，连根草毛都没给它剩下。快看，龙纹身！那个贼人百密一疏，竟漏掉了这么好的宝贝，我们的运气来了。那贼人并未发现这里，这洞里的机缘是我们的了。走，进洞。这个该死的贼人，竟是欺人太甚！如果是拿走宝物也就罢了，连石头槽子都搬走是几个意思？这是穷疯了吗？看来有人比我们更早一步。走吧，既然此地已空，多留无碍。别慌，我早年在天眼宗曾修习过御兽之法，这魔猿极为贪食，给点好处便能安抚。有时候智慧比武力更管用。他在召唤同伴，快冲出去！好重的妖气，听这动静，怕是有数十妖兽暴动。那个方向不是咱们刚才离开的魔猿洞吗？这动静100%是叶晨中招了。也好，有人帮忙拖住火力，正好方便我干活。道运不就在那儿吗？走，带你们去寻真正的机缘。嘘。不想死的滚远点儿！这地方是我们天火宫先发现的。我乃……误会，都是误会。几位道友，火气别这么大，我们就是路过歇歇脚，绝不插手。刚才在沼泽那边看到的那一大帮人，好像也是往这边来的吧？是啊，看着人多势众的，应该也是来找龙星酒压草的。行了行了，赶紧走！神仙打架，凡人遭殃，别一会儿撞上了溅一身血。撤！把阵法隐去，藏到乱石林里。若真有人来，让他们先去喂毒蟒。清雪坚持住，穿过这片林子就是核心区域，我有预感灵草就在前面。还在，那个该死的贼人没来这里。清雪，你看，龙心九花草，水下是5阶玄冥毒蟒正在食睡。待会儿我主攻，你们结碧桃阵协助，清雪乘机取草。孽畜受死！小子停下，有诈！乱石堆后有人埋伏。想当黄雀，那就让你们尝尝被火烧的滋味。我还倒是哪路不敢见人的鼠辈，原来是天火宫的道友，学王八钻满头风。小子嘴放干净点，这龙心九一草是我们先发现的。天才地宝有得者居之，你们拿不到就是无缘。光打雷不下雨，反派死于话多，主角死于默拟，这俩凑一块能聊到过年。两军对垒，久而不战，非谋也，乃妾也。既然他们舍不得打，我帮帮他们。天火宫，找死！住手！都别打了，先联手宰了这家伙。灵草事后各凭本事。好，谁要背后捅包子，老子拉他垫背。看着吧，这帮人脑子里想的绝对不是怎么杀蛇，
而是怎么让蛇咬死对方。小师叔，他们这得打到什么时候？看我的！这爷的干什么？玄老，快想办法，攻他腹下3寸，那块白鳞是逆鳞死穴。想抢人头，给我滚下来！你不好，这畜生要自爆！5阶妖兽自爆，方圆百里寸草不生。按我说的插一灵局，将死气倒上天火宫那帮蠢货。乾坤借法，急逆流，完！是谁算计我？哎呀，这断魂谷果然凶险。几位道友，这是在练什么新奇功法？怎么把自己关笼子里了？淼，又是你！小沈，干活。住手！那是我的！叶道友，看来叶小友身体不太好。小琴，记下来，这是反面教材。年轻人火气太旺伤肝。现在算算账，启动阵法，耗费精力无数，帮你们挡了毒蟒自爆，叫救命之恩，1人5000灵石，同狗不欺。你这是打劫！不交也行，这阵法还能维持3天。几位灵力被封，能不能撑过今晚，看天意。给，老子给！算你狠！我身上现灵石不够，可否用丹药抵扣？当然，只要值钱，破铜烂铁我都收。我没钱，但龙心九花草必须分我1半。你这脸皮是拿城墙拐角砌的吧？小沈，搜。死苗，你这毒妇！过奖过奖，论恶毒，在下略逊叶小友一头。刚才你那一招祸水东引使的不错，那股死气可是直奔天火宫几位的天灵盖去的。叶晨，这笔账天火宫记下了。接着，前辈，为什么？这是给那个在柳河镇即使损耗修为，也要护住一村老弱妇民的碧水阁弟子的。这世道虽烂，但好人应该有好报。晚辈慕清雪，谢前辈赐药。小姑娘，看人的眼神好点，有些人满嘴仁义道德，满肚子自私利己。思邈，你给我等着！叶道友，你我两清了。大典结束前，你还是碧水阁的弟子。大典结束上，桥归桥，路归路。什么？明明只差1步，思邈都是你！前辈，咱们这是去哪儿？去前面捡个破烂。前辈，那里可是绝地，连鸟飞过去都要掉层毛，全是剧毒之物。捂住口鼻，屏息凝神，别乱摸乱看。7步断肠菇、腐尸藤、化骨草，这分明是万毒窟啊！还要加点劲儿，不够力，还是不够力。极品木灵根，纯净大补，好药引。要不然，淡魔，要不然，前辈小心！此人乃9大宗门派联名通缉的大魔头，他为了炼金药，拿活人试药，残杀数千生灵。垃圾！你说什么？这就是你研究了10年的东西，不
不知道的还以为你在炼炭。黄口小儿，你懂个屁！这是九转逆生丹的雏形，一旦炼成，可活死人，肉白骨。你竟敢说是炭？龙息草属火，冰晶花属水，想用水火相激提炼药性，想法不错，但里面加了赤炼蛇毒液做催化剂。赤炼蛇毒遇热凝固，会把龙息草的火性锁死，这就相当于把火包在冰里烧，外面看着热闹，里面早就闷成了旧炭，这叫氧化反应不完全。氧化？你怎么知道？算了，说了你也不懂。住手！别碰我的蛋！老实点儿。石灰中和酸性，枯木吸附杂质。融合了。水火消融，阴阳共治，没有毒，一点火毒都没有，怎么做到的？刚才那把白粉是什么？傻了吧？这就叫化学。化学？那是哪位上古大能留下的传承？在下师承一个名为种花家的神秘东方古国，那里的人不修仙，专注格物论力，探究万物本质。所谓化学，就是变化的学问。在你眼里水火相激，在我眼里是酸碱中和 ，pH 值一平，自然就稳了。原来我以前都错了。大师，教我，求您教我那什么化学。只要您教我，这鬼窟岭所有药材全是您的，我也给您。这还是那个传闻中杀人不眨眼的丹魔？教你也行，不过这门学问概不外传。我拜师。慢着，我不收徒，但我那宗门里缺个技术顾问。我无道宗隐世不出，只求真理，专门收留你这种被世俗误解的天才。在那里，你可以随便研究丹药，没人会说你是疯子。我那宗门里有的是没人要的实验材料，随便用随便榨，只要不把山头榨平，没人管你。我去，只要让我学化学，让我干什么都行。口说无凭，签字画押。前辈不可，此人是要不然，是上了诛杀令的邪修。他当年为了炼丹害了多少人？这种魔头放出去就是放虎归山。我药王谷身为正道魁首，绝不能坐视不管。哪来的苍蝇？再交换把你炼成哑巴！小秦啊，杀了他能解决什么问题？他脑子里那些毒理草木药性的知识也跟着烂在土里。那些死在他手上的人能活过来吗？那也不能。听过劳动改造吗？真正的惩罚是让他活着，用余生去赎罪，让他把曾经害人的毒药转化成救人的良方，让他没日没夜的干活，为三界创造价值。好像有点道理。杀人是下策，用人才是上策。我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？前辈高义，是晚辈狭隘了。杀戮止恶乃小道，化魔为善方是大爱。玄乎前辈以身识魔，只为导人为善，此乃圣人之行。从现在开始，你改名药无方。进了城，不管看见什么，只说2个字，或者哼，多说1个字，化学没得学。这是万物本源真经总纲，背熟了我就教你真正的化学反应。万物本源，青亥里地崩，这是何种咒语？听起来音韵古怪，却又朗朗创口。小秦啊，还不快给前辈拿件衣服！纳美铝硅磷，硫氯氧甲苷。师兄，小师叔教的这是什么功夫？不知道，但小师叔说的，背就对了。秦少主，这位前辈面生得很，按规矩，大典期间不明身份者严禁入内。这是月虚境。威压，放肆！这位我药王谷克卿太上长老药无方尊者，你也敢盘问？晚辈有眼不识泰山，冲撞了尊者，请尊者恕罪。青亥里辟崩，这是别问，尊者在感悟天地大道，打断了顿悟，把你卖了都赔不起。是，尊者请，秦少主请。晦气，一遇上慢着，前边凉亭有人，屏息，整理衣冠，收起你那副丧家犬的德行。那亭子里坐着的人气息深不可测，怕是个真正的大人物。小子，你的机缘来了，催动本源火种。
紫阳丹火，站住！晚辈叶晨见过前辈，方才心中思索单道，未曾注意此处有人，冲撞了前辈，还请恕罪。叶晨，原来是你啊！完了，他肯定知道云州城的丑事了。古门主，前些日子萧家二小姐遭遇妖兽，便是这位叶小游舍命相救，行事果决，不拘小节，颇有枭雄之姿。这次大典，你可要多留意这匹黑马。他居然不知道那件事，老天爷都在帮我。原来是少年英才，叶小友这是刚历练回来。回前辈，晚辈刚去断魂谷寻灵药，可惜技不如人，被人截了胡。那种兄弟你也敢去，果然是后生可畏。一时得失算不得什么，只要大典上一鸣惊人，失去的东西自然会有人加倍送回。晚辈定当全力以赴。叶小友，大典在即，你若有什么需要，尽管开口。别要灵草，要书。万丹门的底蕴在书。晚辈不求灵草法宝，只求能借阅贵宗藏书阁中的几本丹道孤本。晚辈自知底蕴浅薄，想在大典前临阵磨枪。古门主，那位大人对此次大典颇为关注。若是大典能出几个精彩绝味的苗子，万丹门可是头功。拿着，大典开始前，藏书阁内阁以下你尽可去得。多谢古门主，多谢白狄前辈。天命终究站在我这边。5阶妖丹1颗，品相完美，玄冥毒蟒皮1张，毒牙2颗，给小明做暗器。行了，差不多了，趁着天没亮，赶紧溜。前辈，你要去哪儿？你是不是要抛弃晚辈？你不能走啊，前辈！2日后就是万丹大典丹比，那是本书主的高光时刻。您走了，谁来见证我在万众瞩目下夺魁？小秦啊，你对自己就这么有信心？那是自然。紫金八卦炉地阶上品，流云控火诀已炼制大成，灵草全是万年货，硬件软件拉满，我凭什么输？那要是遇上那种穿的普普通通，用的炉子像个破瓦盘，关键时刻突然炸炉，还能成丹的呢？炸炉还能成丹，那不是扯淡吗？这世上最可怕的，不是明面上的天才，而是那种刚受了奇耻大辱，憋着一肚子气要翻盘的黑马，专克你们这种装备精良的富二代。前辈，有人要搞我，我可没说，只是提醒你小心驶得万年船。前辈救我，只要您肯留下帮我，要什么我都给。不是我不帮你，实在是我那2个师侄修炼到了瓶颈，急需几味药材。前辈尽管列单子，别说是几味药材，就是丹炉我都给您搬来。3000年份地心火脂2株，极海冰魄1钱，要万在寒潭底下那个，龙骨粉半斤，就这些。没有的话也不勉强。有，晚辈这就让人去调货。等等，老药，你过来，只教基础变药和水火相待的路子，其他的让他自由发挥，别教太狠，够用就行。补课。哎，轻点儿，我的领子，这是刘云锦的。前辈你要干嘛？老夫给你写义子，背不完不许吃饭。背，给我背！好浓郁的丹道气息，这万丹门1000年积累，果然不凡。这些题目，莫非会出现在考题里？小子，你的气运来了，这本残卷绝不简单，这是往届丹比的真题密卷。天意，这一定是天意，连老天爷都在帮我。思邈、秦子昂，你们等着，这一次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谁才是真正的天才。快走，丹比要开始了。为了激励后进，凡能夺得魁首者，本座私人拿出2样彩头。通天莲，传说能助化神期修士增加3成破境几率的神物，还有赤金丹令，剑令如见门主，可任意取用万丹门宝库灵药3株。通天莲能重塑根基，赤金丹令能调动资源，这2样东西必须是我的。按原书剧情，叶晨就是靠这2样宝贝重塑根基，成了万丹门座上宾。不过这次嘛，第1轮变药，300种形态气味极其相似的毒草中辨识真身，其中已混杂数十种早已绝迹的上古毒物。
这也叫题？这不就是那2天疯老头拿戒尺一边敲我脑袋，一边逼我背的入门题吗？第1轮结束。这叶晨是谁啊？评价好高啊！平庸的正确毫无意义，我要的就是惊心动魄的瞩目。第2轮容礼。这根本就是刁难，水火不容是常识。龙葵草、玄冰花，老头好像说过，这俩属于极阴死对头，得找个媒人。加入岩阳果，利用瞬间爆发高温，强行打破平衡，在互相湮灭即将炸炉前一瞬，利用刹那真空期强行凝丹。岩阳果，这是要炸死谁？胡闹！等等，居然能成！不公平！本少主用的是最稳的土法子，凭什么他那个玩火的就比我高？不对劲。玄老那个老阴货虽然也是一肚子坏水，但那是讲究布局深远、因人于无形的路子。叶晨刚才这一手以暴制暴，风格太割裂了。老妖，你看看那小子的解题思路，野路子，脏！这种为了追求极致效率，完全不把人命当回事的流派，老夫最是看不上。不过这思路有点像……要不然，身为丹魔离经叛道草菅人命，但这老头刚才说的话怎么不像？莫非袁术有什么猫腻？我是天才，是被上天选中的人。他一定在怀疑我作弊，但那又如何？那本残卷是上天给我的机缘，是天意。前辈，这下完了。第3轮是实操炼丹，那家伙肯定也有什么手段。不如我也豁出去了学他。不行，前辈。小秦，你是不是觉得赢了他才算赢？秦子昂，你记住了，今天我只教你一个字：问。捷径这种东西，走一次是经验，走多了就是绝路。他今天能靠运气和胆的赢，明天就能因为这2样东西死无葬身之地。丹道求的是掌控，不是失控。守住你的本心，用你最擅长、最熟悉、最稳妥的法子去练。他强任他强，清风拂山岗；他横任他横，明月照大江。晚辈悟了。第3轮炼丹，此丹名为九转还阳丹，地阶上品，需9种属性相冲的烈性灵草9次提纯9次融合，稍有差池就是炉毁人亡。这9转还阳丹，正是那本残卷上记载的最后一味丹方，天助我也！那残卷上的炼制手法乃是上古霸火流，虽然形险，但成丹极快，且色泽艳丽。小子照着做，别有丝毫犹豫。好霸道的控火术，这是要强行炼化。这药王谷的少爷是在过家家吗？照这速度，等叶晨丹都凉了，他药还没化开呢。秦子昂这种龟速，就算练成了，也不过是下品。这种平庸之辈，也配与我在同一个舞台上竞争？该死！压住他，用本源丹火硬压，别管药性了，先把这把丹成型，给我拧！成了！太牛了！这简直是一场视觉盛宴啊！真是天才，天才！这是什么味道？好清雅的药香，闻着好舒服啊，整个人都平和下来了。开炉，色泽如血，火气内敛，这成丹品质足以列入上品，好丹。秦少主，开炉吧。怎么可能？长老，这丹药色泽寡淡，药香不显，莫非是火候不够？这不是火候不够，丹生云纹，九转无痕，这是火候到了极致，返璞归真。
叶晨之丹，成丹极快，但火毒未尽，服之虽能救急，却伤经脉，乃霸道。秦子昂之丹，药性完美融合，毒性全无，乃王道一途。越往高处走，越讲究返璞归真。此局高下已分。秦子昂，我不信，我掌握的可是上古残卷，怎么可能输？古门主，丹道万千，若只以稳论英雄，未免太守旧了些。我倒觉得叶小有这种在绝境中求生机、敢于打破常规的霸道。况且这九转还阳丹本就是为了救必死之人，人都快死了，还要什么温润？自然是一剂猛药拉回来再说，火毒那是以后的事。既然两位都有道理，这魁首之位又只有一个，不如把难题交给在座的各位，公道自在人心嘛。那就请诸位宗门代表投票，判一段谁才是真正的魁首。白狄前辈都站叶晨了，想和白狄前辈搞好关系，肯定要站叶晨呐。炼丹不是炫技，叶晨那小子太浮夸，还是秦子昂更胜一筹。还有一个宗门没有投票，碧水阁何在？稳了，在万丹门，穆清雪毕竟是我名义上的同门。碧水阁这一票投给秦子昂。清雪，你疯了！叶道友的丹杀伐气太重，为求成丹，不顾药性反噬，这非救人之道，乃杀生之术。碧水阁修的是医道，恕难苟同。秦子昂多一票，胜。本届万丹大典魁首是药王谷秦子昂。秦子昂，秦子昂！恭迎神农尊上。神农宴，仙盟12执事之一，掌控天下丹道命脉的药神。原书里他该在后期万界丹会才出场，现在剧情才哪到哪儿，新手村都还没出，这种级别的大佬怎么提前跑出来了？起来吧，本座在云端看了许久，尤其是这两个小家伙炼丹的手法颇有些意思，便下来看看。循规蹈矩者常有，而破局者不常。这世道太守规矩的人往往活不长，所以本座这一票投给叶晨。谢尊上赏识。糟糕，不能表现出来，在这万众瞩目的时刻，在神农尊上面前，我必须是完美的天骄。叶晨，你很不错，为了那一线破局的生机，敢于以身饲虎，这股狠劲儿，本座很喜欢。神农尊上看出来了，我的牺牲没有白费。既然是双魁首，这奖品自然也要平分。二位选吧。秦子昂这种含着金汤匙出生的少爷，肯定看不上区区一块丹令。我缺的更好是势，有了丹令，就能调动万丹门所有资源。古门主，这可是尊上看上的。若只拿了珠莲花，传出去身份上。即日起，叶晨享我万丹门亲传弟子一切待遇，宗内藏书阁内阁、天字号丹房任其取用，且由本座亲自指点其修行。多谢门主厚爱，多谢尊上栽培。叶天骄，之前的误会都是小人作祟，还望您大人有大量，不要介怀。叶兄，今晚我在醉仙楼设宴，不知可否赏光一炬？此时无卦胜有卦，都这样了还能让他翻身？这男主光环怕是用钢筋焊死在头上。老药，剑灵前辈，帮帮忙！上古剑灵，一个剑修苗子，一个小姑娘，一个正在呕吐的老头。罢了，那个疯子早就在100年前神魂俱灭。前辈请留步。小秦，不去享受你的鲜花掌声，追我们几个闲人做什么？刚才大典结束的匆忙，晚辈还没来得及好好道谢。本想着邀几位去药王谷做客，这个给您。刚才在大典上的情况您也看到了，我拿着除了能调几个不情不愿的执事，屁用没有。你这就送我了？但在前辈手里不一样，您拿着随时可以去万丹门库房薅羊毛。行，那我就收下了。前辈要小心神农镜，此人虽是仙盟执事，掌管天下丹道，
但他主张为了追求极致药效可以不计代价的试药。我药王谷讲究医者仁心，这种拿活人当盗财的事，实在不敢苟同。可是，若是用十恶不赦的死囚试药，小明啊，天真了，后天流浪汉也不够了，低阶散修，甚至是你我，都有可能被安上一个罪名，变成死囚。记住，当把人命当成一种资源来计算性价比的时候，地狱的大门就已经打开了。前辈高见，家父也是这么说的。可就是因为药王谷带头反对，这些年我们的单方申请总被仙盟驳回，进购灵草的渠道被设卡刁难，外界都说药王谷迂腐，我爹为此愁白了头。道阻且长，行则将至。看在这块令牌，还有这几天你叫我一声前辈的份上，药王谷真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，或者遇到了解不开的死局，就把这符烧了，哪怕隔着10万8千里，我也来给你帮场子。晚辈秦子昂，谢前辈大义。叶晨要是知道他装模作样让出去的心里最想要的10权令牌，最后落到了我手里，怕是要气得当场走火入魔。老药别装死，刚才那神农镜是怎么回事？你俩有仇？不知道，我不记得，不能想，不能想。不记得你能怕成那样？我不知道，我看见那张脸我就想吐，全是血腥味儿，很多人，还有火绿色的火，很热闹的晚宴，有人在哭，他一直在笑，手里拿着刀。原书里要不然只是个背景板式的单魔，神魂破碎后逃脱，从此疯疯癫癫。可现在看来，这分明是被吓疯的，恐惧的源头直指神农记。行了行了，不想了，吃点瓜子压压惊。小师叔，除了那位神农尊上，还有一个人我觉得很不对劲。谁？白狄玉。他对叶晨的偏袒简直令人费解，每一步他都在推波助澜。非亲非故，过犹不及。你们说，有没有一种可能，叶晨其实是白狄玉流落在外的私生子？你说什么？我看过不少话本子，风流女修年轻时惹下情债，见私生子流落江湖，便暗中相助。不对，那白狄玉是典型的眼尾上翘眉骨高，这两人绝对没有血缘关系啊？不是吗？还以为猜中了呢。是不是真的不重要？这个猜想保不齐哪天就能变成咱们手里的一张王炸。龙心九鸦草到手，叶晨下一步会回天眼宗，不过现在白狄玉会给他做保，得抓紧时间把无道宗的基建搞起来，要做的事情还很多。师弟，就看一眼那个上古残阵的阵盘，什么阵盘要2000灵石？哟，两位加起来都1000岁了，还在这因为2000块钱打架呢。回来了，你们又活着回来了。此行如何？那断魂谷凶险异常，没受伤吧？唉，别提了，咱们那是历经9981劫，好不容易摸到了那龙心九叶草的边儿。天火宫的人早就埋伏在那儿了，5个金丹壮汉，那场面是要命啊！不仅如此，后来碧水阁的人也来了，咱们家在中间，前有狼，后有虎。天火宫那是出了名的霸道，完了，这下全完了。罢了，这就是命。不过嘛，我是谁啊？虽然过程曲折了点儿，但东西还是拿回来了，顺便还搞了点土特产。发财了！这回真发财了！祖师爷显灵啊！有救了，月儿有救了。一个天晴灵根被封，霉运罩底；一个金灵根杂帛焦虑成疾。这两个老东西身板太脆，气运太差，做药饵都嫌塞牙。司长老，这位是？隆重介绍一下，这是我这次请回来的丹师，以后就是咱们无道宗的丹道长老了。丹魔，要不然？聒噪！那些江湖传闻水分大得很，而且我已经让他签了卖身契，从今天起，他生是无道宗的人，死是无道宗的鬼。卖身契有什么用？他疯起来连自己都练。文人长老格局醒了不是？他杀人如麻是真是假谁知道？但他那一手炼丹术可是实打实的厉害。
如今咱们宗门穷的耗子都搬家了，缺的是什么？是生产力。这就是一个全自动无休假，不需要发薪水，只需要提供1点场地的顶级炼丹。真的，不给钱他也干。不仅不给钱，还能帮咱们变废为宝。老药，露一手。这种垃圾炼出来也就是个下品，凑合吃吧。这可是回气丹，市面上1颗要卖10块灵石，这就手搓出来了。文人长老，镇魂压煞丹早就失传了，普天之下能炼出来的不超过3个，你确定不留下它？留，只要能救渊儿，别说是丹魔，就是阎王爷我也认了。只要能赚钱，只要能为宗门做贡献，英雄不问出处嘛。既然大家都没意见了，药长老欢迎入职。我要那儿把那片乱石炸平，再挖个深坑引地火上来。我要建个那个叫什么来着？化学实验室。对，就是化学实验室。这儿建高炉，那边挖萃取池，全按这张图纸来，一点都不能错。此处需格外小心。司长老，我就去搬1块砖，就1块，行不行？你那手一碰，刚垒好的炉子当场就能炸。为了全宗的性命，您老在圈里待着，当咱们宗门的吉祥物。司长老，咱们就这么把丹魔留在宗门，万一9大宗门找上门来……放心，谁能想到堂堂丹魔会躲在这鸟不拉屎的破宗门里烧菠萝？再说了，我在契约里加了点东西，他要是敢对宗门不利，不用咱们动手，天道雷劫直接下来，保管把他炸得外酥里嫩。司长老，还是你狠。让叶晨那个缩头乌龟滚出来！弄丢了定风珠还敢装傻充愣！通过叶晨，把他交出去算了，就是死了，我下山都不敢报。诸位长老，叶晨此番给宗门惹下大祸，弟子斗胆提议，将叶晨逐出师门，交由萧家处置。如此既全了宗门法度，也给了萧家交代。好一个大公无私，好一个逐出师门。叶晨，交出定风珠。定风珠确实丢了。你找死！萧小姐，火气别这么大。定风珠的事是场误会，不过有人替我作保，说这笔账一笔勾销。既然有白丢前辈作保，此事自然作罢。灵儿，走。哥，可是他……我说走。大师兄，刚才是你说要逐我出师门，宗门有难不维护师弟，反而落井下石，你也配做这个大师兄？你敢打我？打的就是你，在我面前收起那点上不了台面的小心思。我叶晨能平得了第1次，就能平第2次。有话就说，吞吞吐吐像什么样子？徒儿只是替师尊感到不值，更为自己没能把那株龙心九叶草带回来孝敬您而懊恼。龙心九叶草，弟子记得师尊曾提过，您修炼到了瓶颈，需至阳之物调和火毒。弟子拼了半条命才拿到那龙心九叶草，可恨那司淼竟然半路杀出，设下毒计困住弟子，抢走了特意为您准备的灵草。司淼那个废柴，师尊有所不知，司淼不知从何处修习了一些旁门左道的手段，还勾结了药王谷的秦子昂。弟子据理力争，说这草是孝敬师尊您的。他说师尊您不过是靠着几分姿色上位，教出来的徒弟也是绣花枕头。他还说他离了宗门过得比谁都好，早晚有一天要回来把天眼宗踩在脚下。放肆！他司淼算个什么东西？当年若非宗主可怜他，他连天眼宗的大门都进不来。如今竟敢在外面败坏本座名声！不仅如此，徒儿怀疑秦子昂那个2世祖能赢，是司淼暗中动用邪术帮秦子昂作弊，他就是为了打您的脸，让天眼宗觉得没了他是一大损失。好，好得很，此女不出天理难容。师尊，那司淼行踪诡秘又擅长隐匿，这是他昔日留下的旧物，不知师尊可有秘法能以此寻得他的踪迹？寻踪秘技，引魂签，急！东南，距离太远又有阵法遮掩，具体位置定不了。但这道牵丝咒能让你感知到它的存在，只要它靠近这平安扣，便会有反应。多谢师尊。虽然龙心九叶草被抢，但弟子在断魂谷侥幸得了一株驻颜花，是徒儿特意为您留下的。给我的。徒儿在秘境里几次遇险，只要想到还没把这花亲手送给师尊，就咬牙挺过来了。行了，我知道你的孝心。本座近日感悟颇多，需闭关几日。此乃本座的本命护符，里面封印了我全力一击。
若是司淼再敢找你麻烦，你就捏碎他。本座自会替你斩了那个贱人。女人，既然你不躲在阴沟里苟且偷生，非要跳出来找死，那就别怪我不念旧情。垃圾，全是垃圾！没有地火也就罢了，敢给老夫用这种一烧就裂的陶土罐！我的领主砖啊，这可是我从后殿地基里抠出来的，1块就要3枚灵石。你要是再不给老夫弄个像样的炉子，800灵石也是听个响。老夫要墨金沙，没这东西炉壁受热不均，那简直就是炸药。墨金沙，那可是铸造天阶法器的材料，1两沙都能买3个咱们这么大的宗门了。这就是个意外，我就是想用个小聚灵阵催熟一下，谁知道这阵法刚布下去，地底下的噬灵虫闻着味儿就上来了。无道宗荒废太久了，地脉灵气枯竭，土壤肥力严重不足，别说种高阶灵草了，就是种土豆都得绝收。所有人集合开会，咱们现在面临3个核心痛点：第一，产能不足，药长老有技术没设备；第二，种植业受阻，土壤贫瘠且伴有人祸；第三，没钱。所以咱们得搞产业升级。第一个办法，开源。妖兽吃的是灵草，拉出来的也是灵粪。高阶妖兽的粪便经过发酵，就是顶级的氮磷钾，顶级的灵肥。你要老夫用粪便来种药，荒唐！这叫生态循环农业。要想灵草好，粑粑少不了。至于生产设备的问题，必须解决。老文，你的断水剑要想重铸，是不是也缺这玩意儿？若能有此物修补，断水剑或许能重现往日锋芒。那就对了，咱们得走出去，光在家里闭门造妻是饿死的命。荣金城，东周最大的炼器之都，也是最大的黑市交易中心。那种地方鱼龙混杂，只要路子野，别说墨金沙，就是天王老子的裤腰带也能逃往来。我给我坐下。您这体质，我怕还没到荣金城，就得遇上100年不遇的受潮。分步走。第一步，老药留守炼丹，先炼制低阶丹药，把现金流搞起来。李长手给老药打下手，只准碰包装。第二步，小沈、小明跟我去荣建城解决墨青沙问题，再顺道抓几头吃的少还能拉的妖兽回来。收拾东西，明天出发。这种破烂货色也配叫宗门？装神弄鬼。司淼呢？让他出来见我。极品紫檀木告示牌1块，虽是刚立的，但那是开过光的，还有材料费、人工费、精神损失费，再加上刚才那嗓子吓到了后山的母鸡，导致产蛋率下降，成会500灵石。老东西，你找死！看清楚我是谁，我是天眼宗叶晨，让司淼出来。坏了，这是钱东家找上门来挖人了。司淼现在可是无道宗的金疙瘩摇钱树丹药生产线的总指挥。找人啊，找人可是另外的价钱。刚才那500是赔偿木牌的，找人嘛，只要你们告诉我他在哪里，这些都是你们的。哎呦，这位少侠真是大气，一看就是名门正派出来的天骄。少侠，你是来抓那个妖女的吧？妖女？那个女人简直不是人啊！她跑到我们这儿说无处可去，我们就收留了她。谁知道竟然是引狼入室，白吃白喝不说，还把钱卷跑了。我那攒了50年的棺材本啊，全被那个妖女给骗走了。这才对嘛！那个废柴离开了天眼宗庇护，果然露出了本性。那他往哪个方向跑了？他说要去南州万灵之巢投奔妖族。算你的识相。发财了！这天眼宗的弟子就是人傻钱多，以后要是多来几个这种寻人的，咱们无道宗何愁不兴？师兄，咱们这么骗他？四长老确实去南边了嘛，咱们也没骗他呀，只不过咱们没说是南边哪儿。那木牌重新刻1块，这次用石头刻，便宜。前面就是荣金城，鉴于经费紧张，进城费能省则省，咱们兵分2路，咱们一路去城里搞墨金沙，一路去右边抓妖兽。抽签决定，成签进城，受签抓兽，公平公正，童叟无欺。
小沈，天降大任于斯人啊！第一要吃素的，咱们养不起吃肉的；第二要奶脑，能拉犁能驮货；第三皮的厚；第四也是最重要的，排泄量要大且肥力足。穷家富路，别抠搜，遇到危险别硬扛。小师叔，我不需要这么多，林子里有野果，我睡树洞就行。让你拿就拿着，哪那么多废话？去吧。走，带你去见识见识什么叫大城市的纸醉金迷。非荣建城户籍，入城费每人50中品灵石。50中品灵石。万丹门荣班城分舵何在？来接人。在下万丹门荣班城分舵总执事，是何人在发信号？我记得令牌在药王谷秦子昂手中，秦子昂何在？看看你们这副德行，这就是万丹门分舵的素质。你什么你？身为执事，领口扣子都没扣好。还有你，站没站相，袖口积了2两灰，怎么？分舵的资源被你们私吞了，连件体面衣服都置办不起。这令牌小秦非要硬塞给我，说什么孝敬长辈，早知还要被人盘问，就该让他拿着破烂回去垫桌脚。小秦，破烂！小明，回头给中州去个信儿，就说某些宗门德不配位。好的，师叔，还要加持下无方有眼无珠这一条吗？毕竟这2位也是奉命行事，若是因此导致万丹门在仙盟的评级掉了，是不是不太好？前辈息怒，是我们有眼不识泰山。刚才那是误会，这点茶水钱全当给前辈赔罪。派车，快回去让人派车，要最豪华的那辆。虽然俗气了点儿，但勉强能落脚。九转琉璃黄来1支，天香百味酿先上2坛，漱口。深海龙须羹来1盅，再给我打包3只八宝赤炎鸡，2坛竹叶烧。放开我！我没有抄袭。这除尘阵纹的排列方式和万象楼上个月发布的新款清风扇一模一样，班旗大师早已申请了专利，你这就是侵权。带走！班旗大师最恨抄袭，这老板竟敢仿制万象楼的专利，下场不会好了。班旗大师可是仙盟12执事之一，人称神将。这是万象楼发布的班旗天宫录，累计发明8000多项，其中7000多项是10几年内完成的，这产量怕是连爱迪生的棺材板都压不住了。我听闻这位班旗大师以前是画家，后来突然顿悟转修气道的，没想到这么厉害。突然顿悟，那估计不是穿越就是重生了。他这发明涵盖了军用、民用、医疗、娱乐各个领域。怕是把别人几辈子的脑子都长他一个人头上了。前辈果然眼光独瞪，班旗大师还促进了专利保护，凡是抄袭的都会被清剿，所以最近炼器材料也水涨船高。垄断加专利，牛毛一马组合拳。2位今天的接待工作做得不错，我很欣慰。但作为过来人，我希望你们身为3界的中坚力量，把眼光放长远，学会赋能。找到自己修行的抓手，形成一套属于自己的底层逻辑。我说这些也是给你们年轻人一个独立思考的空间。记住，仙盟不养闲人，我要的是结果，不是。2位执事不必跟随了，我们还要去做个市场调研，复盘一下荣金城的生态现状。有些事带着你们不方便，懂吧？懂，晚辈懂。听说这荣金城有个非标准化的交易场所，这渠道也是我调查的对象。有的，黑市就在城西的废弃矿道，进去的暗号是地火无情，万象更新。回去我会跟上面提一提，把你们的名字加进今年的核心人才库里。多谢前辈提携。小明，走，饼画完了，该去淘货了。什么？8000中品灵石1两，你怎么不去抢？补好文人回那把断剑，少说也要3级墨碎杀，把无道宗所有人的腰子卖了也凑不够。这就是资本搞垄断的恶毒之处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只能去黑市探探了。地火无情，万象更新。小明，开眼。那个千年火晶是红眼料泡的鹅卵石，无影针是反铁镀了层磷粉，这个卖妖兽蛋的全是画了花纹的石头。里面掺了铁砂，至少60%。黑市鱼龙混杂，
还是先把炉子解决了。莫金沙回头想想办法。老板，这破烂怎么卖？那是玄铁混元鼎，3000灵石，不二价。你这炉子味儿比陈年咸菜缸还冲，50，不能再多了。怎么说话呢？这叫包浆，这是岁月的沉淀。得了吧，3条腿都不种残次品，还得我花钱找人修。60，不能再多了，不卖我走了。前面还有家卖2手锅的，就要我40。不行，250，少一个子儿不卖。成交。我炉子呢？嘿，投到你祖师奶奶头上了！追！小师叔，那东西没有呼吸，没有心跳，灵力运转轨迹很僵硬，都在关节处，是机关傀儡。管它是什么，抢了我的250，就是天王老子也得给我吐出来！小明，小溪，有点本事，可惜这炉子我看上。看上了就能抢？江湖规矩是摆设，还是说你穷的连250两都掏不出来？哼，番旗那个老狗把市面上所有星运铁都垄断了，我若是能买得到，何至于来抢这破烂？星运铁，原来那破炉子里还掺了这种稀罕货。少废话！这倒霉蛋最后还在原书里被叶晨杀人夺宝了，惨，实惨！出来，别藏了。你的阵法虽妙，但用劣质灵石驱动，也就糊弄糊弄金丹期。果然是他，公输体。行吧，既然你不讲道理，那咱们就讲讲物理。小明，吹个曲儿给他助助兴。卑鄙！哪有修士打架专往假肢连接会踹的？兵不厌诈，赶紧把炉子还我，不然我把你拆了卖废铁。是你逼我的，万象匣开！既入无阁，便须通过无知考验，解不开这9宫天机锁，就等着化为这匣中的养料吧。小师叔，不行，这东西转得太快了，根本算不过来。省点力气吧，跟搞技术的玩算量，咱们玩不过的。那怎么办？你看，这机关每一处榫卯都严丝合缝，左右陪重花纹纹路全是绝对对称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他手艺好。不，说明他有病，而且病得不轻，眼里容不得一粒沙子，稍微有点不对称就能难受的抓心挠肝。所以，咱们只要……你干了什么？擦掉！给我擦掉！哎呀呀，手滑了！你看这线条多圆，你看这个圆多线。老娘泡光了3天才弄出来的镜面啊！滚出去！都给我滚出去！你们无耻、下流、卑鄙，恶心死了！遇见你们算我倒霉！炉子我不要了！搜真拳，该死，怎么来的这么快？一定是万象匣的人力变动泄露了行踪。哎，别急着走啊！炉子你还我了，但精神损失费和误工费可没给。放开！我有急事没工夫陪你过价。误工费、精神损失费、鞋底折旧费、炉子折旧费，抹个灵城会88000灵石。88000！你怎么不去抢？我们支持打欠条。没钱，要命一条！大家快来看啊！大名鼎鼎的万象匣传人公输铁就在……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你到底是谁？我真是怕了你了，我签还不行吗？什么东西？成了，这是天道灵魂带，就算天王老子来了，你也是我无道宗的人了。进去，我会保你无事的。是什么无道宗？而且你让我进这玩意儿，这比猫……废话真多。打开！你们让我打开我就打开了，但这鸡见了风就不新鲜了。你家狗还冲着它喷气，这上面全是狗口水，这让我怎么吃？赔钱，必须赔钱！刚才那个一身铁的怪女人撞完我就往东边跑，现在又来3个煞星欺负我，世风日下，人心不古啊！东边追！不给钱就想跑？
穷疯了的泼妇！行了，出来吧，安全了。你们给我等着，再也不见！看清楚了，亲，这可是天道灵魂带，欠债不还，神魂日日受万蚁噬心之苦，心生叛逃，修为倒退3级，严重违约，直接当场暴毙。有备而来啊！你想要的是神功天机录，还是万象匣？谁要你那个破盒子？送我都嫌占地方。我要的是你。抢什么呢？我是说，你有没有兴趣跟我混？我的宗门正好缺个会炼气的长老。我公输铁身负血海深仇，这双手是用全族的命换回来的。我活着只为复仇。你现在连1块灵石都拿不出来，关节老化，走路直掉铁渣子，仇家一靠近你就只能像只老鼠钻进下水道。你所谓的复仇，就是哪天运气不好，被那几条闻着味找上门，死在哪个无人问津的臭水沟里。我就是个灾星，谁沾上谁倒霉。实不相瞒，在下是公叔老祖的粉丝，神功百炼，巧夺天工。当年公叔老祖一锤定音，炼制出造福苍生的法器，那是何等的风采！刚才那张契约，你以为我是在害你吗？不，那是我的一片苦心啊！如果不签那张契约，我就无法用宗门气运替你遮蔽因果。我这么做都是为了保护你啊！你是为了保护我？士为知己者死，我跟你走。咱们现在去哪儿？唉，本来想买墨深纱回去修法宝，结果你也看见了，签烧卖8000一两。墨渗纱，这纯度比店铺里的高了不知道多少倍，你哪来的钱买这个？没花钱。万象匣可分解万物，还原其本源，这是我从废品里提出来的。既然你有这手艺，怎么还能混得这么惨？万象匣又不能透视，我翻找几天也就能找到些不值钱的铜铁。一个透视卦，一个提炼卦，这和点钱有什么区别？岩甲珠，色泽金黄，质地松软，草木纤维含量极高，性格温顺，日食草100斤，产肥量大，种田之上品。4秒那个缩头乌龟呢？让它滚出来！我的猪！喂，我在问你话，4秒到底在哪儿？第一，我不叫喂；第二，小师叔让我离傻子远点。好一条忠心的狗！那我就打断你的骨头，把你剥皮抽筋，挂在树上，焚天燃！打架要消耗灵气，1颗回气丹要3块灵石呢。而且这衣服是师傅前天刚补好，这一架起码亏10块灵石。啊！这傻大个明明只有金丹中期，怎么力气这么大？此体内气血如龙，肉身堪比4阶妖兽，攻他下盘用柔身法。焚天电落！这小子剑法花哨，但底盘虚瓢全是破绽。左踏3步，斜撩45度，给本座削他！这不可能！玄老助我！不堪一击。下次投胎眼睛放亮一点，别招惹不该招惹的人。漂亮！不过此人身上有古怪，绝非对手，赶紧撤！要把你碎尸万段！追！他在往南跑。南边是万灵之巢妖族禁区，正好那种地方死个人神不知鬼不觉。师兄，咱们还是回去吧，这都找了3天了。来都来了，期末笔试在即，再找找。走不动了，休息一下吧。啊！有没有看到一个背着剑的大个子？这位道友，
我等是玉寿宗弟子。我问你看见没？没看见，我们刚到此处。你说，刚才好像有个黑影，往那边跑了，跑得特别快。多谢。穆师弟，你早就看见他了，你还帮他打掩护。我看他也不像坏人啊。一群蝼蚁也敢合起伙来骗我！你疯了！这么大阵仗，会引来妖族的黑灵卫的。妖族，那种披毛戴角的畜生，来一个我杀一个，来一双我杀一双。快走，我来拖住他。你打架就打架，为什么要毁了这里的生机？他们在这里长了几千年，从来没害过人。哪儿来的圣母标？我比他们强，我便是他们的天。弱者才讲道理，强者指定生死。包括结阵，咱跟他拼了！九龙离火符，焚尽八荒。卑贱的人族敢在万灵之野纵火，谁给你们的胆子？区区妖孽也敢在本座面前狂吠，哪怕你是元婴妖将，今日也留不住我。叶晨掐的这是小魔一绝，咱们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。你！全部带走，押入罪人坑。坐标坎位37离位42，内结长拟内部核心有1寸3分的太乙金晶。结。啊！7点钟方向，那个裂成3瓣的铜钟夹层会有紫雷击杀。收。除去人工费、损耗费，这趟净利润大概54万中品灵石。50多万，我几辈子都赚不到。师姐，下一站去哪儿？不好，沈渊出事了。人族纵火，毁我山林，按妖族律法，当斩首示众，神魂点天灯，血肉祭圣术。一群畜生也配审判我？我乃天命所归，你们若敢动我一根汗毛，我必踏平这万灵之野。住手！我记得妖族的律法里没有不经审判直接处决这一条吧？吴山镜，你这一半人族的血腿，哼，果然让你胳膊肘往外拐啊！看到同类受难，心疼了。这几人尚未核查身份、定罪量刑，更未查明是否有幕后指使。难道在你眼里，谢凤比妖皇定下的律法还要大？若是今日你可以不经审判随意杀人族，那明日是不是也可以随便杀个看不顺眼的同族？你这几个人族纵火烧林，罪证确凿。我们妖族血脉高贵，乃天地宠儿。对于这种卑贱的两脚苗，杀了便是替天行道。根据万灵圣典规定，处决一族需验明正身，查清原委，上禀祖灵，下安庶民。无公审而擅杀，使同私刑，夺职受雷鞭30。苍不厌，你是要做圣女的人，若连圣祖规矩都不守，以后还有谁会服你？说得好，既然涂山提了，我便给圣祖一个面子。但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这个傻大哥体魄尚可，送去黑石死狂挖煞精；这个扔去西边灵田做奴隶，养死一株魔药剁一根手指。
苍大人，在下叶晨，天眼中亲传弟子，在下愿追随大人，哪怕是做扫洒奴仆，只要能伴大人身侧，亦是此生之幸。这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想做我的奴仆？既然你这么想尽忠，我就成全你。我那梧桐院正好缺个扫洒的。这把剑看着不错啊，拿下来瞧瞧。奶奶的，一定是你在剑上做手脚了！给我打，往死里打，把这小子的腿给我打断！怎么办？受伤了，医药费很贵的，师傅和宗主又要发愁了。在姑奶奶面前玩火，你也配？小师叔，没事了。这是你公叔师叔。行了，说说吧，让你去抓少吃能拉的妖兽，怎么抓到这鬼地方来了？事情就是这样了。按照原书剧情，叶晨应该金丹后期才来万灵之野，现在剧情还没过半，这货就提前跑来了。这狗皮膏药怎么哪儿都有他？小师叔，我想救人，那个沐逢春掩护过我，还有另外3人，如果不是我，他们也不会被抓。师傅说过，无道宗不欠人钱，更不欠人命。又蠢又心软。本座当年随仙主征战八荒，喝的是神魔血，怎么就跟了你这么个没出息的玩意儿？我要换主。哟，好大的威风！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我把好好的孩子交给你带着，结果让人打得像个孙子一样。我家小沈被踩在脚底上的时候，你在哪儿呢？也就是我家小沈老是肯要你，换个收破烂的都嫌你没用。你说谁是没用的东西？你要是真有本事，那你帮小沈报仇救人啊！好，你等着，本座现在就去。没脑子的东西，现在冲回去送人头，硬闯是找死，智取才是上策。这3个倒霉蛋隶属赤虎麾下第3巡逻队，任务是把两脚羊押送到黑石死矿。老铁，把这3身皮扒下来，咱得换身行头。进了矿场，少说话，多干活。咱们这次的目标是悄悄的进村，打枪的不要。看什么看？还不快走！耽误了赤虎大人的事儿，老子扒了你们的皮！瞎了你的狗眼！连赤虎大人的亲卫都不认识，也就是老子今天心情好，不然把你这身肥膘练了油。哎呦，原来是上面的大人，小的眼拙，眼拙。看你也是个懂事的，有几句话我提醒你一下。这人表面是人族纵火犯，但其实他是苍大人的这个。啊？哪个？笨死你得了，面瘦小白脸儿，懂了吗？不能吧！苍大人最讨厌人族了，说是脏。这你就不懂了。大鱼大肉吃多了，总想尝点清淡的。不然苍大人今天怎么突然收了一个人族给自己扫院子？这位小哥是伺候得不到位，惹得大人不高兴了，被发配过来体验生活。小两口闹别扭，懂不懂？原来如此，那小的该怎么安排？安排个最里面的单间，好酒好肉供着。平时就拿个镐头装装样子，要是大人气消了想接回去，咱好交差。懂，大人放心，这点果子给大人润润喉。这待遇比咱们无道宗的 VIP 套房还好。小师叔，这名声传出去，我还怎么做人？做人重要还是保命重要？苍不厌的小娇夫，这身份多好使。你先找机会摸清矿场布局和换班规律，我们仨去想办法捞人。还有你，别装死，照顾好小沈，
要是小沈再出事儿，我就把你扔进茅坑里泡300-500年。防守太密了，每隔1刻钟1队巡逻，天上还有眼睛，硬抢还没出田就会被包饺子。妖族现在分2派，纯血派领袖苍不厌是极端血统论，平等派领袖涂山烬是有一半人族血统的狐妖，主张众生平等，但一直被纯血派打压。过几个月就是圣女大选，如果苍不厌赢了，人族和妖族的关系会彻底崩盘。你不会是想找涂山烬合作吧？你要插手妖族的内政，咱们才几个人，你疯了！正因为现在是大选的关键期，我们才有谈判的机会。如果我手里有他拒绝不了的筹码，你们觉得他会不心动吗？不行，还是太冒险了。涂山烬虽然是温和派，但心思深沉，万一谈崩了，把咱们抓了就完了。所以我一个人去，鸡蛋不能放在一个篮子上。你们找个安全的地方做接应。记住，如果天亮前我没发信号，你们就赶紧带着小沈直接跑，不用管我。在去找涂山烬之前，还有一件重要的事需要确认。找到了，是苍不厌住的梧桐院的标志。这黄鼠狼妖叫黄三，苍不厌府上的采办。最大的爱好就是喝2口马尿，然后吹牛。想当年，老子给苍大人找那株千年火灵芝的时候，好大的胆子，敢在老子眼皮子底下摸东西！是你的钱袋吧？看看少了没？啊！是我的钱袋，多谢多谢，相请不如偶遇，大人若不嫌弃，赏脸喝一杯。那个叫叶晨的人族小白脸儿，真他娘是个马屁精！中午还在扫院子，下午就不知从哪儿弄来一株绝技的凤火草献给大人，现在直接成贴身小厮了。一个卑贱的人族，鼻孔都快冲上天了，我们这些老人都得看他脸色。原书的剧情虽然提前了，但并没有跑偏。叶晨这挂壁已经开始走攻略准圣女的剧本了。哎，大人，怎么走了？叶晨走上层路线，攻略苍不厌，那我就走群众路线。刚收到消息，南边2处据点被拔了。苍不厌的人说是查禁违规药草，实际上把支持我们的3位长老全扣下了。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祖传算命，铁口直断，算得准你给钱，算准我赔钱，童叟无欺，假一赔10喽。今儿个大潮打买1送1，算死期送棺材，尺寸推荐。大厦将倾，独木难支。我看你没心煞气冲天，不出3月，必有血光之灾。道长，不如算算，这一刀砍下去，你会死吗？我死了，大人您的路可就真的断了。我手里的筹码不仅能让你干翻苍不厌，还能救你的命。哦，有点意思。哎呀，不得了！您这是阴阳逆乱、血脉倒流之兆啊！幸好遇到了我铁口直断赛华佗。既然大师有此妙手，那便请入府一叙吧。
行了，别装了，想要取信于我，不拿出点诚意可不行。在下姓司，单名一个淼字，也就是今天下午被你们抓的那几个倒霉蛋的同伙。杀了我，涂山大人只能得到一具曼妙的尸体；不杀我，你得到的就是这一届的圣女之位和以后几百年的安稳觉。把我的朋友们完好无损捞出来，作为交换，我给你当几天狗头军师，帮你干翻苍不厌，怎么样？你凭什么觉得你有资格当我的军师？就凭你现在还没让人动手，若是真把我当骗子，刚才在门口就把我剁成臊子喂狗了。既然你让我进来了，就说明哪怕我是个人族骗子，你也想赌一把。好了，现在开始说点我不知道的吧。苍不厌收的那个叫叶晨的侍从，你注意到了吧？苍不厌什么人？平时看一眼人族都觉得脏，突然转了性，你不觉得奇怪吗？那个叶晨根本不是什么碰巧路过的纵火犯，今天这场纵火案不过是苍不厌为了让叶晨合情合理的混入妖族。还有，今天叶晨刚当上奴才，下午就献上了绝技的凤火草，你品，你细品。叶晨此人阴险狡诈，针对涂山一派的毁灭方案一出，你经营多年的民信会一夜崩塌，这就是我说的血光之灾。证据呢？我凭什么信你？证据我有，但现在不能给你。不过为了表示诚意，我会帮你避开苍不厌的第一招，到时候咱们再谈合作如何？好，我信你一次。前期投入是不是得给报销一下？我需要5颗顶级化妖丹。你当这是糖炒栗子吗？最多2颗。3颗，外加1块能自由进出你府邸的令牌。3颗就3颗，多1颗都没有了。令牌呢？老板大气，等着看好戏吧。3天内保证让你满意。怎么还不回来？若是把炸药埋在序位和离位节点上，老铁啊，咱们是来救人的，不是来搞恐怖暴击的。司长老，你这是被夺舍了还是现原形了？别废话了，赶紧把化妖丹吃了，咱们还得赶场子。涂山镜那边谈妥了，小明今晚的任务是去坐牢。林田那边还有一个我们需要的关键帮手，但林田那边有技术阵法，得有人进去顶包。差不多了，走，干票大的。截胡！